观众朋友早，欢迎收看6月初4早起新闻，我是朱永晓。新闻一开始，咱先来关心国内疫情。昨是增加76517个本土病例，中当中有409个人，142个人死亡。在死亡个案内底，有一个是20外岁查甫人，伊倒伫路边送医了后确诊，不过住院的期间，伊是伫住院的期间就死亡啊。另外，阁有一个7个月大婴仔确诊变做重症，出现哮喘喘嗽的情形，即马是搁咧抢救。另外，即马全世界拢咧放量边境的管制。交通部长王国材也表示讲，目前搁咧讨论方案，甚至可能开放民众入境了后，会使互亲人来接。新冠疫情进入高原期，初三增加76517个本土病例，其中新北、高雄、台中增加病例数拢超过万。桃园7196例，台南6620例，台北6113例。双北疫情转好，中南部提升。那中重症增加409例，死亡142例。在年龄上有79人，约56%年龄超过80岁。那年龄最低者为20几岁。本身有免疫疾病。死亡个案中，上少年是20外岁男性，5月16发病，倒伫路边送医确诊，本身出现中风肺炎，离医住院31过身，死因是免疫疾病新冠肺炎感染症。另外，重症个案有一名7个月大的查甫婴仔，5月离世。发烧、诊喘到急诊 PCR 确诊，下校并发喘气困难，当使用类固醇、瑞德西韦收治加护病房。全球各国陆续解封，台湾也建议6月一步一步放宽边境防疫，准备缩减地处检疫天数。交通部长吴广才表示，目前有几个方案正在讨论。交通部会先准备包括防疫客运车开放亲人接送的动线等。现在也有方案在讨论，说除了防疫计程车以外，要不要开放像过去讲的，家人来这个接送啊？指挥官陈时中定义表示，边境放令有希望为机组员优先放宽，传出准备针对驻3机长班机组员返台，会当进行0+7，定义免隔离，但指挥中心确定上路。指挥中心现在接下来会朝着0+7这样的一个方式来讨论跟松绑的话，当然也就是我们一直以来的诉求跟希望。那希望能够基准返台之后呢，不再需要检疫。李信言表示，各国外站拢陆续回归正常，甚至伫机场也免挂催安。相信指挥中心会豆豆啊调整检疫措施，一步一步进行。记者综合报道。南韩对6月初8开始，入境的旅客掠准无注疫苗，也毋免隔离，只要有3天以内的 PCR 阴性证明就好。也若日本这边是按照传染的风险分做蓝色、黄色、红色3色，台湾是风险上低的蓝色。会当对旅游团去算入境，毋免采检也毋免隔离。毋过旅游业者也讲，对旅游团的费用可能贵3成以上，而且回来搁爱7天加7天的检疫，民众可能较无意愿。6월 8일부터는 접종 여부와 무관하게 격리 의무가 없어집니다. 为了避关公，南韩总理韩德洙初三宣布6月初8起，无注疫苗的外国入境者免除7天隔离，也毋过需要检附3天来 PCR 阴性证明。同时宣布取消仁川国际机场入境宵禁，全面恢复国际航班数量。6월 8일부터 전면 해제하고 항공 수요에 따라 항공편이 적기에 운영되도록 하겠습니다. 甲病毒共存，南韩边境全面解封。日本是以传染风险将各国分做蓝、黄、红3等级，包括台湾等98个列为风险上低蓝色等级。就算无做过疫苗，入境会当免采检、免隔离。也毋过日本采取阶段性放宽边境，目前单日入境人数上限是2万人，而且无排除7月继续放量到3万人。旅游业者认为，日本还未开放自由行，对团旅费恐惊无价。它会反映在机票上面，人员要早期或短时间的那个运能不足的情况下，都会反映在成本上。它其实就已经至少3成。5天可能就是4万、5万这样，如果贵3、4成有点太多。也毋过，国内本土疫情有关地区方境外旅客入境台湾，有关维持7+7检疫规定。业者认为，至少要缩短到3+4，难怪民众才有出国意愿。大概我们台湾到很多国家都不用隔离现在是7天的话，我们会面临就是我们出得去但是回不来，回来之后要关7天。变3天的话，很多旅行的询问度就会提高。
缩短入境检疫天数，经济部官员表示，这礼拜已经甲指挥中心交换意见。指挥中心表示，疫情有缘伫高原期6月下旬重点观察期过了后，看疫情发展，随时检讨。另外，目前有缘有出团禁令，解禁时机点，指挥官陈时中捌讲6月有希望开放团客到台湾观光。另外，出团观光局表示，上紧后半年恐惊也是爱等一下。记者综合报道。行政院长苏贞昌去视察囡仔疫苗注射站的状况，因为即马台中、新北、高雄的病例拢到上万例啊。伊即马也宣布讲，未来若开放到学校上课，会发予国小、国中、有高中含专科前3年的学生，一人4份的快筛试剂。初三本土的确诊个案也是继续伫高原期。台中市府表示，死亡的15例个案，5例是无注射疫苗，其中一个86岁男性敢若注1档疫苗，无慢性的疾病。另外，儿童的注射率也继续伫冲刺。到7日暗时，台中市的儿童疫苗注射率是接近60%。从这11万当中呢，打 BNT 的是2，打莫德纳的是1，大概是2比1左右这样一个数字哈。另外，高雄市是新增加10775例，连续4天超过1万例。大部分是来自家庭互相烧话。高雄市长陈其迈讲，即阵也是疫情的高原期，除了有新的年人发高剂检测剂，对着高风险维持社会运作的工作人员，增加发放每人2剂检测剂。即阵已经发放99万剂，未来也发放予30万名相关的工作人员。跟民众接触风险比较高相关的这些工作人员，好，那再加上大众运输相关的这些工作人员，譬如说捷运、公车、计程车司机。另外，行政院长苏贞昌是伫5日做年假头一天，连续走台中、台南、高雄3个所在，来视察儿童疫苗大型注射站注射情况。强调中央所设置的大型注射站受到家长热烈欢迎。伊当时也宣布，今年即要恢复的实体上课，会发放予高中以下学生每人1份快速检查试剂，包括专科前3年。及国中、国小的孩子，能够有1人份4剂的快筛剂。苏贞昌讲，即阵检查试剂量真充足，会伫7日开始陆续寄到学校，学生来到学校了后，才佫由学校发送予学生。另外，110学年度，也就是今年的应届毕业生，也使登去原来毕业的学校去领取，无即个领取的期限。记者综合报道。今仔日是5月节连假的第2天，受到西南风的影响，中南部和外岛会较较落雨，其他所在是多云好天，过道爱细雨雷公雨。咱来看分图。这3天的连续假期，各地天气拢真热热，高温会超过30度，上悬有34度。过道爱注意落西北雨，尤其伫假期以南，雨会落较粗。气象局也表示讲，今仔日和明仔载受到西南风的影响，中南部甲外岛会较较落尽雨。到后礼拜1会有锋面瓦进，时到佫会变天啊。后礼拜2到后礼拜4，全台拢会落黄霜雨，雨也会较粗。昨水丰市连假头一日，各道的车流量是比永过来比是较晚出现，长途的车也较少，塞车的情形就无遐严重。高公局预估讲，今仔日的车可能就会变较济啊。另外，屏东东港来往一个小琉球的东流线。业者表示讲，旅客比进前连假减了一半，连去阿里山的民众也变少啊。就连花莲的饭店，第一天也干那住满3成尔。南部天气真好，出大日头，也无到早起8点来回东港甲小琉球的东流线出现袂少北部游客准备要坐船，趁5日做连假要去耍水。所以我们行前都会先做快筛，就是大家快筛，然后身体没有不舒服或者什么，就是才可以。对，才可以一起出来。都有打疫苗，小朋友也有打。最好防疫的方法，尽量选择户外活动。民众也拢讲，因为疫情实在是关伤久啊，3档疫苗拢做过啊，出佚佗也使较放心。虽然码头坐船的民众看来袂少，也有民宿业者送一个检查试剂，不过游客也是比以往连续假期减真多。差蛮多的，因为疫情的关系，所以像这一次端午节来说，至少剩下差不多5成6成的人而已。我们民宿也不会收到全满。有名阿里山森林铁路早起来坐民众也无多，森林娱乐区更加是空空，也无几个民众来遮散步。
当日一日游的客人也没有很多，那相比较一般的廉价游客人潮也少了大概50%以上。阿里山饭店民宿大房减少5成，上山一日游的民众也减少。东部地区的花莲饭店业者调工准备5日做应景活动，连假头一天休大日也只有3成。国道车流方面，初三下晡中南部的路段大致上正常，国一、国三发生几站的事故，一度车真多塞车。国道5号国崩坑头前车多塞车，车流也比往年减少22.8%。在南向西部国道会建议在早上6点前或是中午12点后出发。那在北向的朋友，在南部地区的民众可以在9点前出发，中部地区的民众建议会在12点前出发。在国道5号部分，南向会建议早上5点前或是下午5点后出发。那在北向的话，建议明天早上是9点前出发。高公桥有高连假第2天是国道南北向尖好日子，提醒民众闪开车多路段，应选行替代路线。国一、国三改行第61线，台中来回南投应该行第63线。记者综合报道。带你来看今日的报纸重点，咱先看《自由时报》。相关1号内底包含10款药材，不过种的量干那3种是有制到会当卖，其他拢爱对中国进口。卫福部和农委会就要合作讲，明年要种搁较侪这款会当做药材的食物。接下来是《中国时报》。行政院长苏贞昌宣布讲，全国高中以下10位学生通免费领4份的快筛试剂。教育部讲，这届发的4份是另外提供的，学生嘛是会使去领实名制快筛试剂。落尾是《联合报》，军中骚扰防治法已经上路，有一个男性一直去骚扰伊的前看守，唔那甲伊对调调，佮发信息甲恐吓。既然地检署将按照军中骚扰防治法向法院声押这个男性核准，这也是这条法律上路了后，挑一个互羁押的案例。花莲有一个姓罗的查甫人，一直国小做篮球队的志工教练，不过伊煞对囡仔骹来手来，甚至甲人操打。这受害者就有17个人。花莲地方法院按照妨害性自主罪这款罪名，一审甲这个查甫人判上8年的有期徒刑。不过根据规定，伊结果就是关30冬。本来应该是真快乐学习的学校，花莲某国小却是传出篮球队义务教练涉嫌对囡仔做出性交加下流的行为，将做学生14人恶梦。案件经过花莲地院审理，涉案的姓罗的查甫人，一审互依照妨害性自主、儿童少年性剥削条例这罪，总共判处上8年的有期徒刑，合并应执行，最高上限30年。判决有罪的刑期合计有上百年，不过因为刑法第51条的规定，有期徒刑合并的话上限是在30年，所以合庭最后是2处法定最重的上限。姓罗查甫人被指控伫篮球教室变数对未成年的查甫囡仔性骚扰，利用协助篮球队训练的机会，私底下约学生出去，伫浸温泉的房间、百货公司这所在趁机会做下流的动作，也是性侵害，甚至也摕手机翕相来录影。2年外来有17个囡仔受害，合议庭审议，姓罗被告对所有犯行因讲拢否认，拢讲家己是好意，也是无小心的，思想行为偏差，犯后也无悔改，更加歪插囡仔身心发展这理由，应该执行相当的刑期30年，专案也应该上诉。目前是对待上诉没有错，因为就是法官的判决有一些地方是证据不足，但是仍然单纯的相信被害人的一方的说辞。不过，花莲县教育处澄清，姓罗的查甫人甲学校方面无正式聘任的关系，单纯只是志工来协助。事发了后，已经对受害学生来启动心理的辅导。只是校外人士会用随意出入学校，甚至随队来出赛，校方安全是不是有缺失？就是借由这个案子呢，我们也发现了这样子一个疏漏，所以我们都告诉学校，以后不管是不是学校聘任的，只要是会进入到校园，会跟学生有机会接触的，全部要进行查核。对着教育处的回应，教界团体讲，官方只是伫卫生界线，校友展开行政调查，调查清楚学校这相关的人员是不是涉有行政的责任。这位所谓的志工，在这个球队参加比赛的时候，上头的报名表他列的是管理，他是有个职务的，学校怎么可以随便切割呢？这切割的问题是什么呢？就是切割之下，学校不会进行任何行政调查。
联邦基金会建议教育要加强协助囡仔建立身体自主权的观念，而且应该要有一套认证的制度，避免互有心人一再接触囡仔，互囡仔保护更加周全。记者综合报道。国际上要紧来关心德国有一帮火车，车衫伫南部的巴伐利亚阿尔卑斯山的附近的度假区败马，目前上无是4个人死亡，数十个人受伤。这个火车有几落在车厢并倒伫咧铁轨路外口的草坡啊，救援人员对顶头顺楼梯入去车厢来救人。警方讲，初三下昼这个火车伫咧经过波格兰时阵发生意外。总理肖兹对代志表示震惊，也对罹难者家属表示哀悼。Eine Regionalbahn, die in Garmisch-Partenkirchen losgefahren ist und Ziel München hatte, ist kurz nach dem Ortsrand Garmisch-Partenkirchen aus unbekannter Ursache entgleist. Mehrere Waggons sind umgekippt, sind eine Böschung hinuntergestürzt. Es kam zu zahlreichen Verletzten. Es sind vermutlich auch Tote zu beklagen. 警方讲，迄当阵车顶人真多。最近德国的铁路局官员正伫咧注意新的9欧元，差不多代表283个月票方案，是毋是伫拜六礼拜造成800个人坐火车出去耍？因为南部2个地区已经有一寡学校休困，所以也伫咧调查受伤的人内面是毋是有囡仔。巴伐利亚邦的交通部长伯尼特甲媒体讲，意外可能是技术故障所造成。Es sind zahlreiche Kräfte des BAK, der Feuerwehren, der Polizei und sonstige Hilfskräfte im Einsatz. Genauere Zahlen hierzu können wir leider noch nicht geben. 德国自6月开始，伫咧撒限期3个月有政府补助的较俗的月票，来消透通货膨胀所带来压力。不过，德国的铁路公司警告讲，铁路建设的现代化养护是需要庞大资金。这个月2到2八，据世界七大工业国家集团高峰会，正拄好伫咧阿尔卑斯山脚的阿尔默城堡举行，离事故现场无远。本来部署到峰会负责维安的能力，怎么被调派到事故现场协助救援？公司新闻黄文玲、吴继昌编译。因为 Omicron 的疫情又搁压起来，美国的确诊数甲断疫人数搁增加，一天就增加10万例确诊。另外，白宫宣布讲，若美国食品药物管理局 FDA 审核顺利，伫6月21开始，5岁以下囡仔就会当注疫苗。2/3的美国人完整注新冠疫苗，1/3的注第3剂加强针。不过最近几个月，因为Omicron变异株，确诊人数以逐天活10万的速度增加，分布的年龄层遍及儿童。5月中，食品及药物管理局 FDA 批准5到11岁儿童使用的第3剂加强针。这个月14、15将开会讨论辉瑞甲莫德纳生产，专门提供6个月大的婴儿甲5岁幼童使用的新冠疫苗。白宫防疫协调官吉哈初二伫白宫新闻简报时宣布，若审核顺利，5岁以下年龄层的囡仔6月21就会当开始注疫苗。联邦政府准备1000万剂的疫苗，予地方政府使用。Starting tomorrow, states can begin to place their orders. We have asked states to distribute the initial tranche of doses to their highest priority sites, including those serving the highest risk children and hardest to reach areas. And we've also asked them to prioritize sites that can handle large volumes, such as children's hospitals. 不过，白宫防疫官员警告，为真侪推测模型的结果来看，美国秋冬可能会阁引起一波新的疫情。It is that we are going to run out of vaccines. We're not going to be able to have enough of the next generation of vaccines. We are going to run out of treatments, and we're going to run out of diagnostic tests, probably in the late fall into winter if we end up having a significant surge of infections. We don't have the resources to buy those things, and those purchases need to be made now. 拜登政府3月初提出225亿美金的新冠追加预算，其中有50亿美金用于协助全球对抗疫情。专案伫国会遭到共和党反对，拖延到今，理由是阻止无证移民的法案比防疫更加重要。公司新闻王慧文编译。美国最近一直发生枪案，拜登初二暗时发表电视演说，希望国会赶紧通过法案，禁止攻击性的武器，也要扩大背景的调查。对枪进行严格管制。就伫咧众议院两党佮针对相关的法案咧辩论的时，伫当天又阁有2州发生枪案，夺走真侪人的性命。
伫初二尾仔美国爱荷华州的一间教堂的停车场发生枪击案，造成开枪的人在内拢总3个人死亡。伫威斯康辛州举办的一场丧礼，嘛有人去遐开枪，致使袂少民众大安的无命。这一天拄好是拜登总统暗时黄金的时段向全国发表电视演说，推动管制枪的日子。More school-age children have died from guns than on-duty police officers and active-duty military combined. How much more carnage are we willing to accept? 美国最近小连续发生纽约州水牛城超市、德州国校啊，也有奥克拉荷马州的病院等等，拢发生大规模的枪击事件。拜登在演说内底几啊届强调讲，呼吁国会通过管制枪的相关法令，造成的厂商免负责的保护来废除，好好管理，莫阁互美国人民失望啊。We need to ban assault weapons and high-capacity magazines. And if we can't ban assault weapons, then we should raise the age to purchase them from 18 to 21. Strengthen background checks, enact safe storage law and red flag laws. 加强管制枪的力头，伫美国虽然得到下党派选民的支持，不过煞是真恶落实，因为支持持有枪的团体，政治甲经济势力是真大。共和党嘛以宪法保障人权为理由，坚持反对。这届民主党人伫众议院提出保护咱的儿童的法案，支持拜登宣示相关管制措施。初日迄天，众议院司法委员会针对法案辩论9点钟，共和党籍的众议员数度伫因兜，也就是副手遐用视讯发言的时阵，当场提出伊的4支枪，说明是安怎反对禁止使用会当缀较侪枪支的枪支壳啊。It doesn't fit, so this gun would be banned. I hope the gun is not loaded. I'm at my house. I can do whatever I want with my guns. 虽然民主党伫众议院票数是有够额会当通过法案，不过伫参议院的席次相平是差不多。若是要说服10个共和党的议员投赞成票，要通过是无啥机会。公司新闻施惠中编译。咱做回来关心今日各地头的天气资料。北部地区是25度到34度。中部地区是25度到33度，南部地区是24度到33度，东部地区是24度到32度，外岛地区是23度到31度。感谢你收看今日的早起新闻，我是朱永晓，明仔载同一个时间咱再会。